嗨，我是 Melissa， 跟着我去旅游。今天天气超好的，我们来动物园。哇，他今天很燥，还帮我带阳伞。拍照。等一下哟。最喜欢来熊猫馆跟企鹅馆，因为都有冷气。好可爱哦！啊，有树懒呢！乌龟先生，乌龟先生啊！为什么你们会住在一起？是爱尔兰风薯，这是招牌酸奶油酱，可乐超有气的。超大一只的。妈妈起来了！妈妈起来了！妈妈起来了！哦，贝贝，妈妈起来了！哇！哇！生气不生气了？我在睡觉，我在唱。妈妈现在。再等2分钟，它可能就要起来呼吸哦。离我好近！嗨！超级大的！睡着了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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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搭车回去大门。关门了，关门了。教学怎么看公的母的。我们很幸运的排到后位，但只有1个小时的吃饭时间。哇哦，蒲烧鳗，然后这是它的小菜。好吃吗？这个是乌贼，然后这是烤牛肉串。这是盐烤鲑鱼，这是鲑鱼铺，看起来超好吃的。这是白烧鳗鱼串，我刚吃的是红烧鳗鱼饭，鲑鱼茶泡饭，明太子山药，还蛮厚的。白烧鳗鱼，然后上面放点鸡丁，我觉得超好吃。
起司鸡肉串，好吃吗？大团子，推推，大家可以去吃吃看。难得的台北一日游，偶尔出去走走也是蛮开心的。期待下次出游再介绍大家好吃的美食。